船的事情，我希望你们尽快的时间能卖出去啊，最快的时间把船卖出去啊，但要不招声张，尽快卖出去，这是最关键的。郭总，这个是我在迈阿密的时候见的一个，就是坐船的一个挺老的一个老人儿，然后也是之前去迈阿密经过几次认识的，然后我跟他聊了一下，他就说他看到已经 Blue Water 已经把 Lady Mae 作为他们独家代理，然后已经 listing 了。然后的话，他因为我跟他讲，我说我们是不想这个样子的，他说他已经看到这个情况了，就提醒我们要不要跟 Blue Water 说一下。然后除了这种情况的话，他建议我们是不是可以跟 Blue Water 去签一个另外一个协议，我把那名字发给您。那个的话就不是说独家代理，而是说谁卖掉那就把 commission 给谁。费用卖出去给佣金就可以了。然后当时是小蕊主要看那个，也不是要看那个合同吧，就小蕊发给 Cassie 的，然后，就是应该有个时限，好像是半年，当时半年还3个月来着，忘了。然后就只有个时限，然后佣金都是最后卖出去才给，然后其他没有费用。就是船务管理公司 Jamie 呢，刚才给我打电话说，现在有个美国的买主，然后开了一个价格，就是很就是 open 价格是23个 million US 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可以给那个涨一些。然后呢，他现在很想从美国马上坐飞机去看看这个船。然后 Jamie 意思就是说，如果我们能让他就是花钱来看这个船的话，这个 deal 呢就肯定会很稳。然后呢，他说这个人是非常 credible 的，绝对没有问题啊。价格呢可以往上再涨点，但是呢，咱们要确定咱们能不能接受大概一个价格。等人家看了，人家真的想去 make offer， 我们跟他谈的时候呢，是人家没白跑一趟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呢，你们想想吧。燕平，你直接跟 Jimmy 打电话吧，好吧？这个船它是26万，像那个小船29万，妈了个逼的，简直王八蛋！信谁的怪了？昨天就郭强这我骂他一顿，刚才我信谁？我谁都不信，我只相信这个结果，我不相信一个人。我相信什么？我凭什么相信他？他有病！我相信他。这他妈这要没有你在这块盯着，这就是多少钱了？这又是多少钱了？别那么天真。没问题，带客人到飞机看一看 Tom 绝对没有问题，安排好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关于这个单词的问题，现在我还够啊。然后不把这个不够了以后，我再跟你说咱怎么弄啊。